长达33年，癌症位居台湾人死因的第一位。癌友导航计划希望透过密切追踪，协助癌症病人接受治疗，降低死亡率。从头到尾都能够接受，才有治愈的希望嘛。花莲慈济医院结合慈济志工，深入花东偏乡社区，完治比率高达95%以上。志为人医守护爱，与您分享肿瘤医疗团队锲而不舍的爱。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志为人医守护爱，我是梁宗昭医师。当患者呢听到自己有癌症的时候，应该是非常紧张，急着要治疗，却有高达 18% 的患者呢，他3个月内都没有接受治疗，而他一年的存活率呢就降到 47%， 如果有治疗呢，马上提高到 83%。癌症的患者要如何关怀及治疗呢？在节目进行之前，根据观众朋友所 call in 的问题，请专科医师来回答。月经来之后都不会停，该怎么办？如果月经来哈，然后一直滴滴滴滴不干净，我们中医叫月经淋漓不尽。可是它的质是比较稀稀水水的，颜色都是那种淡咖啡色、淡粉红色这类型，我们就偏向于说，哎，它可能是气虚。我们就会建议说，也许它平常的饮食呢，尽量去避免一些寒凉生冷的一些食物。如果可以的话，甚至可以泡一点点的红枣茶，或是爱加一两片黄芪片来做调养。那第二个部分，在中医的症型属于血热的这一类病人，哎，比较鲜红色，甚至月经分泌物它就比较稠一点点。那这类型通常可能是在月经情境当中，它可能就吃了一些容易冻血的，比如说像四物汤，比如说像十全大补汤，或者是他吃了麻油鸡等等，这些容易上火的都有可能导致冻血的这个部分。中医师提醒，如果反复出现月经滴不干净，建议到妇产科就医检查，切勿使用偏方。仁医咨客室解答你关于医疗的问题，在节目进行之前为您介绍 call in 团队，首先是我们的陈培荣副院长，血液肿瘤科的朱松照医师，黄威汉医师，放射肿瘤科的吴真达医师，以及宋美惠护理师。观众朋友如果有任何问题，欢迎 call in 0385613337。今天为您介绍的第一位特别来宾呢，是花莲慈济医院癌症医疗中心的林雅平督导，你好。主持人好，全球的观众大家好。第二位是肿瘤的各管师谢素兰各管师，你好。主持人好，全球的观众大家好。林雅平，花莲慈济医院癌症医学中心副主任、护理部督导，专长肿瘤护理与癌症照护，丰富的临床经验，深知癌症病友的辛苦，不但主动协助关怀病友，更不断学习提升专业，提供病人更完整的照护。谢素兰，花莲慈济医院护理部及癌症中心肿瘤个案管理师，护理工作18年，认为能够从事护理是自己的福报，看到病人治疗顺利就是向前迈进的最大动力。雅平副主任，这样肿瘤的团队有哪些成员，跟我们介绍一下。因为我们癌症病人其实他需要持续性的照顾，所以他需要蛮多的团队的成员一起，包括当然主要的各科的医疗的大医王，还有护理师，当然还有营养社工，还有心理方面的，那也很重要，就是肿瘤各管师，他可以连接社区的资源。那社区资源很重要，包括我们会动用民间的机构、基金会，还包括一些慈济、慈善，还有师兄姐，还有一些我们会动用一些里长啊、村里长的一些资源来帮助病人。听到那个副主任讲，就有点复杂，所以需要各管师嘛，哈。所以你们的重点是在哪里呢？平常我们哈就是在做相关科别的联系，那我们会追踪一个个案的治疗的计划，然后后续他如果治疗结束的话，我们会看看他是不是定期翻诊。对，其实我们在花东这么狭长哈，一定有一些困难度，当然也有一些特色。我们来看这一段 VCR。阿贝，早上啊，很累哈。很累。啊，吃得下吗？可以。可以。花莲慈济医院的肿瘤个案管理师谢素兰前往探视一位罹患下咽癌的黄先生，他正住院接受化学治疗。就是有一点甜的哈。喝习惯吗？好像是，可以
很甜，很甜哈、哦，要喝呢。他配你两罐，你就要慢慢喝两罐呢。哎呀，不能你一天少一罐，你会越来越瘦。开完刀以后，他就出院。他出院的当天，他打电话给我说：“谢小姐，我没有钱，可以。”可以办我出院的部分。阿北真的很拍谁，他很不好意思，所以他不敢去找社公司。来自台东的黄先生原本因为经济因素无法继续接受治疗，在肿瘤团队的努力下安心治疗他的病。我们评估下呢，觉得阿北好像没有工作，然后没有收入，如果他开完颈部的那个扩清以后他又回去台东的话，我们比较担心到他没有人没有支援的这个部分。这样的状况并不是特例，以前在台北，我不担心病人他交通问题啊，我不担心他经济问题啊，他再多钱他都可以拿得出来。可是在这里你要帮他解决住宿问题，你要解决他身边所有的问题，让他能够专心的在这治疗里面，不至于中断。有抽都算，你看你的手。2015年2月，花莲慈院肿瘤个案管理师以及癌症关怀小组的志工前往玉里凤林地区进行个案家访，走进老旧的房屋，屋顶还会漏水。86岁的钟玲阿嬷平时独居，习惯简单生活的她，日前因为肿瘤身体不适。都准备困女神哈，等那困女神，阿嬷已经。慈济志工当桥梁，用客语沟通，而医疗团队除了带来营养补给品，也一再叮咛阿嬷要回诊治疗。那其实我们的病友可能有治疗结束的，然后或者是他终端治疗，来关心一下他们就是居家的照护的状况。冷冷的天气，这位林先生得烤火取暖，志工赶紧为他围上围巾，护理师测量血压，关心他的身体状况，在温馨的互动中给予支持的力量。2015年10月，肿瘤团队又来到凤林镇与吉安乡，一群医护人员和志工来到黄文馨的家。一开始黄先生害羞不肯下楼，在大家的温柔关心下，终于卸下了心防，走下楼接受医师的检查。你有这样子这样做吗？也不能太大。对，不能太大，慢慢转。运动，帮忙。好。加油啊！关怀患者身体恢复的状况，更叮咛要定期回诊。你有电诊头吗？在我们今天去家访的过程，我们是有跟他评估他的问题，所以我们觉得当下跟他讲他现行的问题，再加上卫教的话，应该是相辅相成，是更好的效果。你到个案家去看，你就会了解说，有些经过治疗以后，他真的是吃得很不好，又没有人支持，对啊，意志消沉啊，哦，这个忧郁症啊，什么这些都会连带的就会上来。沿着小路，终于找到李银洲伯伯的家。李伯伯和李妈妈看见大家来到家里，特别高兴。那他们对我那么好，所以我呢，就现在赶快看到林小姐啊，他们说今天你看，在路上哈，那照顾病人啊，看探访家庭的那个，那我就心里哈很感激。癌症治疗常常超过半年，考验着病人与家属的毅力。然而医疗团队锲而不舍的关怀与陪伴，只希望病人能得到实质的帮助。平督导，我知道在花东或是癌症的病人，为什么有时候他们不愿意接受治疗的原因大部分是什么？在全国为那个国健署的一些统计，大概就是比较是害怕治疗啦，然后第二个大概就是年纪比较大，那因为有一些治疗的一些副作用会影响到生活品质，然后又加上说生活品质甚至有些开刀会影响到外观，那有些病人他会觉得会造成家人的负担，所以就是这样子的原因都会让病人大概对于中断治疗的部分不愿意接受治疗。对，听到化疗，听到放疗，就是会开刀又会怕啦。对，那我们各管师，我们知道有些就突然中断嘛，或一开始就不治疗，那你看到的那个特色在花东是怎么样？因为我
为花东比较狭长哈，所以在那个医疗资源的部分不像别的区域哈这么的稠密，所以在这个部分就是就交通的部分，我们花东是跟别的县市比较有差异性的，就医性没有那么方便。啊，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花莲县市哈算那个经济比较弱势的一个县市，所以在他们要就医的时候，可能有想到经济的一些这些的原因。对，你看有时候放射肿瘤哈，一做就要做30几次，哦，那就是往返就非常不方便了。化疗有时候也是，有时候5、6次都有可能的哈。那当然，我们就是花莲花东有些特色啦，或者一些症状啦。那我们你是肿瘤科那个医学中心的副主任嘛，一定有些因应对策哈，怎么样来帮忙这些患者？嗯，就是刚刚就是树兰各管是有讲，其实我们花东地区比起一些都会型的城市，其实在经济方面其实相对的弱势。那我们在我们癌症花东的族群当中，以头颈部为最多，那其他还包括大肠直肠癌、肝癌、肺癌，那女性为乳癌为主。那我们在医院来讲的话，就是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会先去评估他就医的问题、身体的症状、营养等等，还有一些社会的家庭结构的部分，然后评估他的需求之后，我们大概就是会有就是有关于就是那个提供有一些社会福利的部分，然后让他们在后面的部分能够持续的做一些治疗。我们知道一个疾病的复杂哈，就有各管事嘛哈。那你们各管事在这一方面扮演的角色，可以我们再我们说明。在他整个刚开始治疗的时候，我们关心的重点是他整个治疗可以顺畅，就是把它做完。那如果这个个案治疗完以后呢，我们就会看看他是不是有定期追踪，因为癌症的病人定期追踪非常的重要。那在追踪的过程，我们是使用电访的方式。那如果发现个案居家有问题的话，我们甚至会有家访的一个行程啊，去再去关心了解，然后对于一些在地的一些资源做一些适时的转接。其实我刚才也想，你们可能接接电话、写写记录就好。我刚才看到 VCR 里面，我还亲自到家。其实很多这样的，到了他家哈，才真的知道他们面临的问题哈。为什么他出不来？我们其实说啊，就他紧啊，我直接 K 点都高。其实他们要可能要翻山越岭了哈。当然了，我们还是有些个案，就像刚才有个案慢慢才会下来。那有些呢就讲话比较不清楚，啊，有些呢不肯讲。那亚平督导，你有什么撇步啊？等他讲的。其实我们在照顾病人当中，一定会经历，譬如说身体结构上的问题，他可能在言语上面可能瞎想说，可能说不出来。然后有一个是心理方面的问题。其实我们大概就第一个大概就是倾听，第二个就是同理，那第三个就是可以借由师兄姐一些比较在丰富的一些在生活上的经验可以提供他。那其实最重要还是给病人同理跟真心的一个关怀。那通常其实那个病人是对我们就很信任，然后我们也可以借由他的一些问题给予一些协助。 OK， 那素然呢，那种不愿意开口的呢？不愿意开口的，其实就是可以在他旁边啦，多听他，就是问他家人，还有多陪伴他，然后他久了之后就觉得好像你好像很关心我，所以他就愿意把他一些心里的事慢慢的告诉我们，是要花一点时间的。所以陪伴是非常重要啦，而且像家人一样哈，就是因为这个过程有时候像我们的癌症都讲5年的存活力嘛，只有5年完整了以后才能说几乎比较放心一点点哦。所以你们陪伴这么久，我想他们也把你们当家人了。我记得我们花东哈，大概70% 的病人都是在我们这边嘛，那又这么狭长，那如何来追踪呢？我们来看这一段 VCR。那个素兰有打电话来哈，对，他说我们要去关心这个王新荣，哎，我的时光已经嘛来关心伊的生活。家住台东的慈济志工苏锦南夫妇打电话追踪台东地区的癌症病患，关心他们近况。那个王先生哈，我是朱杰苏兄啦哈，好，你去我对台东过正手坪这边啦，倒手坪。台东县幅员广阔，是全台湾第三大县。为了找到病友，医疗团队和师兄师姐可是要花一番功夫的。你跑最远的跑？跑到延平乡，因为延平乡很多啦，很大的乡。啊，大的时候它分了很多，还有这边延平乡不是光这边延平这边，还有包括在鹿野这一边的，隔了几户，但是实际上是好远的啦。
但是我们要锲而不舍了，就是这 一天找不到的话，第二天还要去找。这一天，苏进南夫妇要前往太麻里拜访王先生。有讲，伊即马拢袂当做，吼、哦，啊，我看安内啊，看伊情形，爱是低收入户型，低残障是几款的，吼、哦，这你也注意一下，因为我有当时啊含伊咧讲的中间吼，会老过。啊，伊的生活是到底如何？哦，我想要，哎呀，爸爸嘞，爸爸阿未回来嘞吼，哎呀，快紧快紧，哎，好来，哎，讲今仔日来啊，你关心一下你，是吧？是吧？皮子来吧，去包遐，包喙齿啊，脚的，再来包一个啦，诶，皮去包遐，讲话拢不用，还吃东西不方便。吃饭啊！你即摆拢唔多吃流质嘞，较侪。绝招不会拿，真的是稍微会好。四十多岁的王先生一年前罹患舌癌，接受治疗休养中。因为两个孩子还在读书，花莲慈济医院医疗团队评估后，协助这个家庭寻找社会资源，让王先生安心疗养。你倒来，我那爱过来啊！你看嘛嘞，哦，啊你爱准时倒转去。那咯，好，好吧，啊你，应该关心你啦。啊，都拄着啊，辛苦都变嘛。嗯。啊，都家己那种啊，但是你的心念爱管爱变，好。王先生说，目前最希望身体复原，尽快回到职场工作。我想要出去工作啊，才在家才不会无聊啊，而且孩子都还小啊，也是要读书啊，也是要负责他们学会干嘛的。王先生很高兴有人来关心他，也说出了病人的心情。一个人在家里不知道干嘛，人生都没有什么目标了，觉得有人关心就觉得很好，不错。73岁的苏进南师兄公职退休后，就跟着太太投入慈济志工行列。过去因为工作压力大，每天2到3包烟。现在每个月固定到花莲慈济医院当志工，看见许多无常人生，更加珍惜生命。自己戒了烟，也发心协助花莲慈院的肿瘤医疗团队在台东地区的个案追踪服务。一个家庭只要生活困苦又病的时候哈，真的是人生的8大苦之一，里面的最苦。啊，所以这个他是需要的，也是这个医疗部分。啊，你只要有些他是没有钱，他就想放弃。一个癌症能够治愈，让他变得很健健康康的一个正常人，这里面要花非常非常多的关心在里面。杨明督导，刚才师兄哈跟病患啊都谈得很好，其实他们是经过长期的那耕耘的哈跟接触。但是我想你们一定有会接到不讲话的或闭门羹的，这个你们怎么办呢？其实我们觉得说，其实刚刚有提到就是真心的关怀嘛，哈。那有时候去家访其实难免啊，那各管师其实之前都会做一些相关联系的部分，可能也许家人啊各方面可能都会有一些顾忌，那我们就是在旁。其实就是等待嘛，然后就是多一点点解释，然后让他们了解，其实我们是真的是要关心病人在家里的一个状况，然后对，那其实都还得到蛮好的效果的，都不会说非常拒绝我们。刚才师兄讲的哈，我们其实1号、2号哈，像平常马路哈是隔壁而已嘛，在花莲哈可能隔个山头了哈。听说苏然就有发现，有的在太鲁阁里面的山区啊，听说有的病患很久都没吃，后来你去关怀，好像才获救，可不可以分享我们这一段？这个个案是因为其实在治疗期间哈，因为我们常常去病房或访视他啊，所以跟这个个案跟家属哈有很好的关系，所以当他的家属发现他爸爸其实是心情不好，然后也不舒服，然后就是有5天的时间没有进食，然后他跟我联络以后，就请示长官，然后我们就跟癌关小组的哈师姐们一起去太鲁阁把他接到医院做那个支持性的疗法，后来他就比较的平安就好了。对，其实因为癌症营养更需要，就像他们有时候
吃不习惯那种东西哈，这要特别的调配了哈。是，但是呢，也不能道听途说哈。像我最怕的，像雅萍，你可能有看到很多是偏方啦，或者另类疗法。关于这个，可不可以跟我们说明你的经验？其实我们常碰到癌症的病人，常常会听到别人说哦哪边啊吃草药会比较好。那其实我们刚开始也是会先去听病人他到底想要做的部分是什么啦。然后第二个部分我们大概就是抓紧病人嘛，吼，所谓抓紧病人就是说多。就是让他做电访，然后多关心他身体的状况，让他们了解我们。啊，第三个大概就是鼓励反诊啊，吼，然后我们透过反诊的一个当中，可以给他怎么样才是正统的比较常规的一些治疗，然后让他们能够导入比较正统的治疗，然后让他们可以不要听信偏方，因为听信偏方，有的人真的是赔了蛮自己。就是花了很多钱在上面，然后又引发有很多延误治疗，然后又包括就是会有一些身体上的一些疾病啦。对，就是伤了身又伤了金钱哦。我其实本身也有那种惨痛的经验，有些就跟他讲要治疗，对不对？对。可是呢，都一去外面就治疗，只要失踪一阵子，回来的时候呢，就变成到心连病房，就是要到了安宁缓和疗理才想要回家哈，回乡。在西部有时候绕了很多偏方，其实这个真是要需要专业的。就算他要另类疗法，像说中医的，其实我们也有中医师可以咨询，对，因为他们也很有经验。这个中医里面也有癌症的专科嘛，哈。那素然，你就是你有没有什么经验可以跟我们分享？就是说，好像你们这次有得奖嘛，哈，得这个奖，你们两个你上面都有你的名字了，可以跟我们分享这得奖的经验？其实哈，这个是国建署他办一个癌友导航的一个计划哈，是全国的那个各管师都有在这个业务啦。那因为其实也是因为有在整理这些资料哈，让我们觉得其实平常我们在对病人一般的行政的业务上，可是其实我们的病人还是可以都来治疗，所以有时候觉得要感谢团队大家的合作，让这个感谢大家可以让我们哈可以顺利的把个案都追回来治疗，因为我们医院哈在103年的那个追踪的部分，好治疗完成的有97%，所以大部分的病人都有回来治疗。对，病人的好是你们的动力呢。亚萍，你有什么动力让你持续在服务这些癌症的病人？其实我觉得我在这边真的很感谢所有默默付出的一些肿瘤团队的成员，因为要付出要治疗这些病人其实真的很不容易。当然很重要是要感谢上人，让我们有这样子的地方可以去发挥我们的专业的一些良能。那更重要还有慈济志工菩萨们给我们大力的支持，让我们的一些专业的部分得以可以延伸到社区，然后给病人更好的照顾。对，其实团队非常重要了哈。今天很谢谢雅萍的督导，谢谢，还有我们素安的各管师，谢谢。2008年开始，台中慈济医院每年为信望爱的院生举办义诊。没有我们慈济这边长期的一直做医疗的资源，那我们这个的确是非常辛苦的。无微不至的陪伴，减轻家属压力，也让身心障碍者轻松完成各项健康检查，预防疾病的产生。本周至为人医，台中慈济医院与信望爱智能发展中心共同用爱守护身心障碍者的健康。